海涛，哎，阿姨，来吃点水果。那个阿姨，您别忙活了，我这都耽误您一下午了，要不我就先回去了。哎妈，我送一下海涛。你这身体状况能行吗？没事没事没事，没有那么疼了。啊？哎呀，哎，慢点慢点啊。哎呦，谢谢妈。小心点啊！那我先小心点走了，啊，常来玩啊！阿姨再见。小心点啊！嗯。廖行长啊，我这确实是不好意思，这次来崖山呢，也没把方总的遗体带回来。行，来，我自罚一杯啊，谢罪。够男人，江局长，别光喝呀，吃两口菜吧。矿长，这哪能喝一杯鱼就完事儿了？那这买卖也太便宜了。江局长，我说句不好听的话，你们东江港就是坐地臭一片，长江航道臭一线。你说你们这服务态度差是出了名的。你说这长江沿线那么多港口，我们凭什么就从你们东江港走没呢？江局长，这个问题我也好奇。海涛，到底什么事儿非得下楼来说？是不是他们要对付江河？吴倩，你对你们这江局长是不是关心的有点太过分了？海涛，我跟你说实话吧，江河他是我男朋友。哎呀，我早该猜到了啊！到底怎么了？你快说呀！他们正在那拼酒呢。拼酒？一人蹲一瓶，一瓶喝完了以后再上一瓶，直到谁喝趴下为止。这不玩命吗？不行，我去崖山。哎哎，你去有什么用啊？没事吧你？江局长去，他就应该知道这酒他必须得喝，而且我认为他去拼酒是对的。煤矿人豪爽，如果酒路子喝对了，没准天大的事都能化解了。你不知道，江河他酒量不行。有件事儿，我想应该能帮到他。说呀，什么事儿？廖行长啊，这要是换了以前呢，我不敢跟你说这话了。但今天的这个煤码头啊，已经今非昔比了。今非昔比，江局长，我看还跟以前差不多吧。你别在这说大话了。赵副矿长，你多长时间没去过煤码头了？你都不知道煤码头的现状，你凭什么说我说大话呀？我今天在见廖矿长之前就说过，我可以为贵矿的劣质煤找到出路。廖矿长，你有时间啊，可以到这个煤码头去看一看。现在的煤码头，无论是环境，还是服务质量，在沿江一带都可以说是这个。当然了，这只是一方面，我们现在的业务啊，已经向两边延伸，一头抓电厂。这电厂缺煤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是这个电厂的采购科。如果矿山煤多的时候啊，我们就是矿山的销售科。企业的核心是盈利，我们不但可以给崖山煤矿带来优质的服务，我还能让你们的利润在合理的范围内最大化。哟，哟，这江局长现在果然是企业家的思维啊，佩服佩服佩服！来，喝酒。哟，服务员。再给江局长来瓶酒。赵矿长还上啊？我让你再来瓶酒。好。刚才江局长说，
能让我们的利润最大化。廖某愿闻其详。你们煤炭在中转的时候的合理损耗是多少？1%呀。1%，那1000吨就是10吨，10吨按均价算就是1200。那如果我跟你承诺，我们东江港在中转煤炭的过程中可以接近零损耗，你想一想，能为你们崖山煤矿创造多少利润？此话当真？当真。江局长，我们可不是你们东江港的新客户啊，你别在这喝点酒忽悠我们。忽悠？我当了10几年警察还不懂什么叫忽悠呢？怎么呢，赵副矿长，你教教我呀。现在崖山煤矿内部很乱，人人自危，廖汉中谁都不信任，赵达夫的权力也被减弱了。今年上半年崖山的利润还不及去年的1/5。怎么会这样呢？是啊，所以你说廖汉中他心里能不着急吗？现在每一个人都把责任推到了方秋萍身上，可是方秋萍是廖汉中的老婆，推到方秋萍身上跟推到廖汉中身上有什么两样？这一家子的事儿确实有嘴也说不清啊。廖汉中现在没有抓到证据，所以每一个人他都可能会怀疑。不过依据我的分析啊，江局现在去了反倒有可能成为廖汉中信任的人。不过这个廖汉中死要面子，他很有可能把崖山煤矿的丑事死死捂着。倒不如快刀斩乱麻，索性给他捅破了，这样下一步也好办了。海涛，嗯，谢谢你告诉我这些。倩倩啊，我对你的心思不是为了这声谢谢。我心里已经有江河了。没事儿啊，我不介意啊，反正喜欢你是我自己的事情。再说了，我也不光是为了你。如果说崖山跟东江港因为这个关系得到了缓和，那么等到崖山煤矿的煤炭源源不断的运过来的时候，你可别忘了提醒江局好好照顾我的船队。行，我跟他说找你的船队符合煤码头的标准，好吧。行了，快上去吧，九拉也会担心的。行，那我先上去了啊，你也早点回去吧。有件事情不知道应不应该告诉你。怎么了？什么事儿啊？江局今天去崖山了，现在很有可能已经在酒桌上被灌了好几轮了。啊，海涛，您跟我保持联系啊，告诉我具体位置。放心，姐。我跟廖矿长说话，你一副手在那总插嘴，懂不懂点礼貌啊？一开始说话就夹枪带棍的，看在廖矿长的面子上，我不爱搭理你，知道吗？怎么的，蹬鼻子上脸？江局长，别生气。来，我敬你一杯。这事做起来一定要小心，嗯，千万不能有任何闪失。
知道了。收钱办事嘛，放心吧。江局长，我跟你说啊，这酒品就是人品。对，我廖汉中敬你十条汉。谢谢。今天酒喝的不少了，不少。哎，矿长，这才哪到哪啊？我看江局长这是海量。江局长，来这儿。江局长，我在这说话算数，您喝一杯，我发100多枚。江局长，这一杯酒。我牙山给你发1000吨煤，你说的啊？我说的，说话算话，说话算话。好，哎，干！江局长，好样！江局长，别在这坐着呀！江局长，哎呦！快过来把江局长扶一下！哎呦，喝醉了，这么死沉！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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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赵矿长，江局长喝成这样，要不要送医院呢？送什么医院？喝多了断片了，睡一觉就没事。走吧。可以上去了，小心一点，去吧。OK。110吗？我要报警。钱不是给过了吗？今天晚上的事情是你个人行为，明白吗？明白，明白，明白。谢谢。
真的明白了？明白，明白。双手抱刚才是不是抓进了一个人，叫江河？你是什么人啊？我是他一个朋友。消息够快的呀。他是发生什么事情了？这个你不用管啊，我们还得调查呢。他是不是喝醉跟人打架了？我能保释他吗？实话跟你说吧，你这朋友啊，涉嫌嫖娼。嫖娼？不是，不可能，这个。那我能见见他吗？事情没有调查清楚之前呀，任何人都不能见他。你赶紧回去吧啊！警察同志，我是开了特别远的车过来的。我是他前妻。你就是他现妻，我也没有办法。麻烦您通融一下，让我见见他吧。我们所里有规定，赶紧回去吧啊！就是您先回去吧啊。刚刚接到牙山那边的电话，你就都已经知道了。啊，牙山那边公检法我都熟啊。听说嫖娼的是东江港的，是半夜就打电话通知我了。那你啊，赶紧跟你那些熟悉的人打个招呼，我这马上就去领人去。哎哎哎，着什么急呀？你坐下，坐下，坐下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说，来，坐下。
我说什么来着？江河是不是人品有问题？干出这种丢人的事儿，你还去给他擦屁股？这按理说不会啊，江河不应该干出这种事儿来。哎呦我的天，这里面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还是那句话，这人呢，表面上道貌岸然，没准儿背后里就干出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。丢人呐，这要是传出去啊，就是丑闻。这不，人家让咱们单位去领人呢。我觉得这事儿你还真不能亲自出面。回头他觉得在你面前折了面子，那他不得报复你啊？你就派赵小苏去带着介绍信把他领出来算了。最关键是啊，咱们得向市委和纪委汇报。这么一弄，他不是身败名裂了吗？哎呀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想当农国先生？再说这种事儿能瞒得住吗？万一上面问起来，说我们包庇江河，党性不强，你怎么办？你要是不去市里汇报，我去。啊，你要是当上集团公司的总经理，你得请我吃饭。不行，这事儿事关重大，还是我去吧。嫖娼？怎么可能呢？陆谦，你先别着急，我们都知道江局不是这种人，但是现在派出所把人抓了，这是事实，党务局也炸开锅了。赵苏一大早就去崖山里了。你先把你知道的事情全部都告诉我。我也是一得到消息就给你打电话，具体情况我也不是特别了解。那人接回来以后去哪儿了呢？还不知道。这样吧，我再去打听打听，咱们随时保持联系。好。什么大不了的事儿啊？啊，你这伤口还没好呢，万一睁开了怎么办啊？没事，不疼。什么没事啊？你怎么那么不听话呢？都跟你说了，受伤了要在家多休息。没事，放心吧啊。你小心点啊。知道了。情况属实吗？属实。崖山派出所上报的崖山分局，局长亲自给我打的电话。荒唐！这个江河怎么会是这种人？不会有什么隐情吧？这个还不知道。不过以目前的情况看，崖山派出所定的是招嫖未遂。纪委知道这事儿吗？还没有上报到纪委。我这不是先向您汇报，听您的指示吗？毕竟这事儿是件丑闻呢，我怕。给东江港、东江市抹黑。要是真的，这黑已经抹了。这个江河，廖汉忠呢？这江河到崖山去找他和解去了。这人一到这儿就出这事儿，廖汉忠怎么说的？我听说昨天半夜三号矿出现了小面积塌方，廖矿长去处理了，好在没有人员伤亡。都赶一块儿了。喂，方秘书，你马上给崖山矿的廖汉忠打电话，让他处理完事故，第一时间给我回话。对，我的意见啊，这件事情按正常程序做，该上报上报，该调查调查，让江河配合市纪委把事情说清楚。我也会给公安局打电话，把这件事情查个水落石出。看看这个江河，到底是一时大意阴沟里翻船，还是我们省市两级领导都瞎了眼？请市长息怒，我想这件事情一定会查个水落石出的。没错，拉到光天化日之下，是人是鬼，总能现形的。老领导，这事儿一出，我们很被动啊。老秦啊。我们这些掌舵的人，如果不抱着一颗敬畏之心，随时都会把改革事业带入窘境。领导干部，尤其是一把手，如果境界不高、品质低下，那对改革事业将是毁灭性的。
这件事儿，江河已经危害了东江港的改革大业了。这么说一点不过。现在我们正在深化改革，就算这件事儿他是被冤枉，那也证明他江河以前的公安犯是白吃了，掉进这么大的坑里，让大家都跟着尴尬被动。如果这件事是真的，那他江河就是道德品质败坏。 面对上上下下，真是罪不容赦。师长，那您看江河这件事情怎么处理？派人去崖山领人了吗？啊，本来是我，我不是向您来做汇报了，就让办公室主任去了。那你通知他，直接把人带到市纪委招待所，人回来，先接受纪委的审查，把事情说清楚。那。 他就是停职了。老秦，你先代为主持工作，港口的正常运转不能受影响。好。师长指示，先到纪委指定的招待所去。 江河同志，说说吧。 喂，秦叔，我是倩倩，江河接回来以后送去哪儿了？这事儿你也听说了？哼，真是好事不出门，坏事传千里。人领回来以后，还要送交纪委审查的。那我去纪委找他。你去了又能怎么样？卢倩啊，我今天听赵小苏说，他到派出所领人的时候，还碰见了江河的前妻丁薇也在那儿。 而且听说昨天晚上就赶过去了，倩倩，你说这么个人，生活作风又不检点，跟前妻黏糊不清的，那你说成不什么呀？这不是白白让你爸着急生气吗？秦叔，事情还没有查清楚呢，怎么能给人定性呢？反正我相信江河，他一定是清白的。 江河同志，您放心，我们第一步是要弄清楚事情的经过。你随时配合我们调查。好吧，有什么话你问吧。你记不记得对方打电话到你房间？我已经喝得人事不省了，什么都不知道。我们已经查明，昨晚跟你在一块的，就是个卖淫女，是不是你自己打电话让她到你房间的？ 我已经说过了，我已经喝得人事不省了，怎么可能打电话？再说了，不是还有人打报警电话吗？你们总不会认为也是我自己打的吧？江河同志，请你客观地陈述事情的经过。至于那两个电话是不是你打的，卖淫女又是怎么进你房间的，我们会会同崖山派出所共同调查取证。我想问一下。 昨天我在派出所的时候，崖山矿没有派人去看我，或者去派人说明情况。
崖山矿目前为止还没人来说明情况，但是你放心，我们会去核实的。姚矿长，矿长，什么事儿啊？慌慌张张的。江河被抓了。什么？被派出所抓了个现行。什么事儿啊？他昨天晚上喝完酒回去嫖娼了。不对呀，昨天酒喝那么多，他还有劲儿嫖娼？千真万确，那港务局都派人把他领回去了。这事儿不会跟你有关吧？矿长，你把我当什么人了？我昨儿把他送回酒店，就接到电话说咱们矿出事儿了。我哪有时间管他呀？我听说是有人给房间打电话问要不要服务，他就要了。这事儿确定是真的？那女的被派出所处理过好几回。矿长，那咱们这个合作的事儿，是不是得找别人谈啊？家长同志，你先休息，我们回去了。好。喂，江河，我在你楼下呢，我给你带了点吃的，买了点换洗的衣服，要不你下来一下。好，你等我。哎，好。谢谢你来看我。说什么呢？这么多年的夫妻了，你是什么人我还不知道啊。常年打雁，今天被雁啄了眼，竟然能中这么低劣的招。侵害你的人是谁你知道吗？你是在廖汉中的地盘出的事儿，这事儿跟廖汉中肯定脱不了干系，我得去当面问问他。这事儿廖汉中未必知情，在事情还没有水落石出之前，保持冷静。那我总不能看着你被别人陷害，什么都不做吧？清者自清。你说你到了港务局干的这些事儿，我都看在眼里。你为他们掏心掏肺的，结果落得这个下场，你不寒心啊？你信不信，港务局那帮人都等着看你笑话呢。别人怎么想是别人的事儿，我自己做到问心无愧就好了。等这件事真相大白以后，等事儿全过去了，你离开港务局吧。你到我们公司来，我们集团大门永远为你敞开，我给你当副手都行。开什么玩笑，我怎么可能去你们公司了？不过还是谢谢你，妹妹。行，我尊重你，一切都会过去的，我和默默在家等着你。
对了，这事你一定要瞒着我妈，我怕她受不了。放心吧，我知道。那你回去吧，我走了。慢点开。倩倩，我这正要给你回电话呢，你怎么跑来了？你后背的伤还没好呢。他能来，我不能来吗？你刚才是看见？行了，别说了。我今天来，就是想听你亲口说出事情的经过。我昨天晚上喝断片了，今天早上一起床就发生了这件事儿。现在想一想，应该是被别人暗算了。倩倩，你先回去吧，放心。我知道我自己该做什么。相信大家都已经知道了，江局长正在接受纪委的调查，市里决定由我暂时主持港务局的日常工作。市里的意思呢，是让我们这个班子要团结，不要动摇自己的军心。这就对了嘛，早就该这样了。反正我是坚决执行市里的决定，一如既往的支持勤局工作，众望所归吗？市长指示，正常的工作呢还是要推进的。现在呢正是深化改革时期，各项工作都要推进，尤其是那些比较紧迫的工作，我们更要抓紧推进。啊，对，你就说那个散货码头吧，扩建工程到现在那么长时间停滞不前，光说不干，你这不行啊，你很多事儿都得往前推进了。我觉得这样不好吧？散货码头这个工程已经让孟建荣回去重新做预算了，这事儿啊，还是得等江局长回来之后再做决定吧。回来？你觉得他还能回来吗？人家纪委的同志会说你嫖娼嫖得好，给你发个奖状，你回去继续当局长吧，可能吗？老朱。江局长毕竟是咱们港务局的一把手，咱们也算是一家人，你这样去侮辱他，难道你脸上有光彩吗？你说我侮辱他？哎，你这个词儿用得很准确，但是我跟你理解不一样。我觉得我们整个港务局的领导班子受到了极大的侮辱和伤害，就因为他是一把手。没准哪天你们出差的时候就会被盯上。叔，你说话注意点，别瞎说，你都胡说什么呀？正好啊，借这个机会，我们加强一下政治学习，在后面的党支部的学习会上，需要整顿一下思想作风，进行一下批评和自我批评，有则改之，无则加勉吧，给大家敲敲警钟。对，我同意，这事儿反正是影响极其不好。太丢人了，我建议把这事儿啊当成反面教材，让大家都反省一下，挽回一下不良影响。朱三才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江局长这个事情都还没有弄清楚，你们就已经开始批判他了？你这样去诋毁一个党员领导干部的名誉，难道这就是你的党性吗？
种心一转，有种情绪在蔓延，有种天地宽，有种无声誓言，难得殊途，荆棘开路，日夜兼程中的坦途，有种信念，有种结果叫永远，有种责任，有种力量叫承担，汇聚江河，心之水云间，笑看风雨，回望来时路，任时光都转，转身却没离了岁月，任物换星移，却移不了我的誓言，披星戴月，峥嵘了岁月，几度春秋，江河换新颜，让满腔热血的努力得到真心鼓励，让热血沸腾的生命换回一个奇迹，海与天风不改初衷，沧海横流才是英雄。